八月七日，华纳音乐与毛演妻 VAVA 在北京正式签下音乐合约，新东家特意送上金锣做欢迎礼。发布会上，双方一起敲响金锣，象征双方合作的好戏正式开锣。活动开始， VAVA 身着深色战袍从机舱强势登场，为大家带上新歌 Queen is back。说起此次与华纳音乐签约， VAVA 就用梦想成真来形容，同时他也希望突破嘻哈歌手的标签，能在音乐方面进行全方位的尝试。有情歌，然后有 rap， 然后有唱跳，有 pop。 我是想说看一下大家就是更喜欢哪一种风格的，我也在就是尝试就是看大家的喜好，对他们是到底是喜欢我那样还是这样，对我也想看看大家对我是一个什么看法。现在就是我的风格可能偏唱的比较多，因为我想撕掉就是rapper 这个就是标签，就是我觉得我想做的更全面一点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